对2019年开办的台湾海洋国际论坛，每一年都会探讨重要的海洋议题。今年来到台湾举办，只敢以海洋净零碳排甲拿团发展为主题，邀集国内外的专家学者，共同探讨如何修复甲保护南团的生态系统，唤起对气候变迁的重视。来自保利共和国的学生表演当地舞蹈，为现场带来热烈的气氛。这是行政院海洋委员会、台南市政府作为举办台湾海洋国际论坛，八月上午举办开幕仪式。那因为现在很多人类开发造成的气候变迁、海平面上升、海水酸化，那我们邀请了十国超过二十几位的专家，希望可以一起来告诉大家。怎么样可以从蓝碳捕捉，还有各式各样的海岸变迁调节方式，来因应气候变迁，减少对于人类对于海岸环境的影响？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样子一个论坛，集合各国在海洋的近零排放，还有生态系富裕、海洋生物资源跟生物多样性，那提供一个可以达到人跟和谐共生的一个情况。今年选举台南国办之处的论坛，主要是台南作为红树林分布区域，也是保护南团生态系统重要据点。我们透过分享，跟世界专家学者互相交流学习。所以我们也希望透过这一次的论坛，从论坛当中获得更多的一个知识。那也透过这一次的论坛，让更多的国外的友人们认识整个台南在海洋生态保育的这样子的一个努力。这次论坛邀请来自亚洲和美国等十个国家20多个讲者，要为学术和实际面探讨每一个在政策上、科技上的各项行动。海洋委员会也呼吁社会继续关心海洋议题，透过实际行动，做创造海洋永续新机会。记者孙和丹区采访报道。